Hello， 大家午安。今天的光线，开个灯好了。大家午安，汉汉午安，九大午安 ，Hello， 空空午安，正人午安，英正午安，神奇吧？这个时间开台的 Mina 居然有化妆。哇哦，今天的睫毛很翘哦，自己都赞叹了。通常这个时间起来的 Mina 是肿肿的，然后就大家早安，看起来傻傻的。今天居然，这一定不是 Mina， 这是美人啊。Hello， 猫头午安，玉安午安。明天晚上，明天晚上见。然后中午先看一波 MV 再说啦。这一定很早起床，没有啦，其实11点才起床，因为太冷了，太冷了，窝在被窝里。而且昨天吃了宵夜，开心。Hello， 太空，午安，嘉兴晚。Hello， 中和喵喵。薯条，结果奶奶没有叫薯条啦，我就说我想吃薯条，结果她忘记叫了。奶奶真的是很呛哎，但是她有点地瓜条就算了，就将就着吃地瓜薯条，但是它是地瓜，好啦，但是至少地瓜跟马铃薯在我心目中是前三名喜欢的食物，就放过它。奇异薯，对啊，奶奶坏、欸。而且我本来以为我直播完就有东西吃了，然后结果奶奶去洗澡，我直播完奶奶才去洗澡嘛，然后就洗完澡，问奶奶说那时候外送还要多久到，然后结果奶奶就说哦她还没叫，所以昨天我们超晚才在吃东西，对啊，没有吃薯条啊，她就忘记叫，然后叫她赶快叫，然后奶奶还忘记叫薯条。早知道就播晚一点了。对呀、啊，我还想说要赶快吃。奶奶真的很累，饿死我了。而且是我本来要去洗澡了，然后结果因为奶奶跟干姐姐都不想要，就是因为我们家没有电梯，他们都不想要跑下去拿，然后我就一直等到外送来，然后去拿，然后才能洗澡。Hello， 坤坤。午安。对啊，为什么不先点再洗澡、啊？奶奶的脑构造我真的是不懂。然后我们，而且干姐姐没有吃晚餐，然后我们都饿死，就因为奶奶一个人在累，好像吃到头发。Hello， 明晶午安，冠伦午安 ，Hello 毛。凉午安，没有吃到薯条，吃了地瓜条啦。阿萧午安，然后而且我跟你们讲，就是因为他们点了咸酥鸡嘛，然后还想要他们还干姐姐还想要另外喝饮料，然后就叫了别家的饮料这样子，然后结果谢谢萝莉郎的梦幻烟火。安定的没有电，没关系，没关系。Hello， 黄鱼丸。结果外送送来的时候，就是饮料跟咸酥鸡居然是同一个时间送来，就是他同一个时间到，然后他们就很开心啊，就说：“哎，那刚好你可以一次下去拿。”然后结果我下去的时候，却只有看到一个人，然后他说：“哎，你是叫咸酥鸡的那个吗？”我就嗯，然后我就想说奇怪，为什么只有一个？然后我就反正就先咚咚咚就先拿了咸酥鸡上来，结果拿上来之后，奶奶就说：“你怎么没有拿饮料？”就说：“可是只有一个人而已啊。”然后他就叫我再下去一次，然后结果我又再下去一次，然后结果那个外送的人，对，就是同一个人，他就嗯。所以你也是这五楼的这个，我就嗯，对啊，
就是我不知道，明明就同一个地址，为什么那个憨憨骂人了，夏尔也骂人，就是他，对啊，明明就是他没给，明明就同一个人，就地址就写一样，然后就潘小姐就同一个地方，他怎么不给我？奇怪，然后我下去的时候，他就只给我咸酥鸡而已。对啊，奇怪哎，超奇怪。哎，我们家五楼哎，然后我这样爬上爬下很累哎，而且你知道那时候我有一种那叫什么？我以为我进入什么时空漩涡里面，就是因为我们家就是老旧公寓没有电梯，然后门也有点难开，对对对，然后我就是下去的时候，第一次下去的时候，我就开那个门是这样开，那种老旧的。然后我们那个门是开，它有一个技巧，它是非常难开的，就是它有点卡住，那个油可能不够。谢谢罗莉亚的灿灿泥。对，反正就那个门很难开，然后我就下去的时候就嘿。然后就我要很用力，一只手开不了，要两只手，把那个门打开，然后看到他那个外送员，他说嗯要拿，然后我就关了门又上去，就他们说哼怎么没有拿饮料，我又再下去，然后再下去的时候又再次那个门砰，然后打开，嗯，我就想说我刚刚五分钟前不是就出现一样的场景吗？就是这是什么时空线？我就觉得嗯好似曾相识，我想说该不会是同个外送员嘛，然后上来之后奶奶就确认一下说嗯。对啊，就是同一个，奇怪，那他怎么不一次给我两个？奇怪哎，对，有那种既视感。然后干姐姐还调侃我，她说其实你刚刚就进入了一个时空漩涡，就是你第二次下去的时候，你会看到五分钟前正在跟外送员拿外送的 Mina， 然后结果到时候家里就一堆外送，这样好可怕哦。超烦的啦！天能，我没看过天能的呀，就有那种既视感，就想到这是太可怕了。想要让我运动呢，因为 Mina 平常比较少吃宵夜、咸酥鸡这种，所以要多消耗一点热量就对了。外送员也，你怎么没有拿饮料？明明就是外送员没有给我。明明就他没有给我啊，就同一个地址也姓潘，是最好有别人啦，这里是在 Hello， 我真的不懂，楼下还有外送员在排队吗？可能有，好可怕，我是时空旅人 Mina， 对，负责拿外送的，无限外送，人家无限列车，我是无限外送。然后不知不觉发现，哎，家里桌上怎么摆满了外送这样子 ？Hello， 飞镖，晚安。谢谢正人的救救你哦。其实也不是不可能，你们说时空旅行吗？时空旅行感觉真的有可能，但是不会发生在我们这种平凡人身上。时空旅行的人都要就是蛮聪明的，对，然后可能可以改变世界，为世界奉献一点什么。像我这种平凡又笨笨的人是轮不到我。所以后来 Mina 喝到饮料嘛，有，还没有喝完，冰在冰箱，因为太晚了啦，太晚了，不敢喝太多。咸酥鸡配饮料这么合理，他竟然没联想到。对啊，也不是联想不联想的问题吧，就是根本就同个地址同个人，到底是有什么好不给我的？咸酥鸡好吃，我去时空旅行感觉就回不来了，我也觉得找不到回去的路啊。哦，对了，我要来吃我的早午餐，我要来吃我的早午餐，来放一下音乐。
旅行的侦探，你们才是侦探吧？现在肚子又饿了，怎么办？好糟糕哦，就是吃饱睡，睡饱吃。OK， 我们来随机放歌。Hello， 草莓酱。随机放第一首就放那一首蛮久的歌。你哪还没吃饭？还没有啊，等大家一起吃。谢谢草莓酱的我来签到。干姐姐已经回台中了。谢谢志宏的啾啾你哦。一台湾，因为昨天也去看了牙医，所以买了好吃的面包哦。怎么办？好难决定要吃什么。不知道要吃哪一个，还是每个都吃？每个都吃也太讨厌了。今天有点想来点甜的。未来不在，我还在。如果潮去，心也去。如果潮来，我对不起，我是不是选太久了？怎么办？好难选哦。都切个饭吃。太苦恼，每天早上最苦恼就是要吃什么啦。各吃一半，那还是要决定先吃哪一个。吃先拿出来的那一个，我忘记哪一个先拿出来了。先吃这个好了。哎呀，分别是什么口味？好像因为我也忘记了，可能好像都是蓝莓。哎，这个是不是有巧克力啊？这是巧克力吗？那我要吃这个。椰子没有啦，用剥的，熟女要用剥的。是巧克力吗？哎，要不要烤一下再吃比较好？先可以烤一下吼。先吃一口，不是硬的，是软的。对，是巧克力。哦，我是不是太激动了？太好吃了！吃一半就好。哎，这个好好吃哦，下次我要再买。好，下巧克力会化开，那我要烤。等我一下哦。是不是熊熊偷发红包？是正蓝。我抢到了，耶！喜欢融化的巧克力，我们烤一下再吃。那现在再偷吃一口，因为我刚刚剥一半，剥的没有很平均，可以再吃一点。好喜欢面包。这
个也是无油系列的。不可以再吃了，那有可能等一下这个也吃完。这么大的面包要吃几餐？就分两餐吃啊。其实我也可以吃完一个，可是我觉得一天吃太多面包不好。Hello， 悠悠，晚午安。为什么会想要做晚安？每次都想要说晚安。刚出炉的面包最好吃了，没有办法买到刚出炉的面包，再烤一下就跟刚出炉的一样了。谢谢萝莉郎的红包。萝莉郎为什么现在发红包？你累个吗？你应该要我去拿烤好的面包的时候再发。两个口味都尝试，有可能我常常都这样，我就可能我早餐就可能花很多时间，可能有时候吃一片吐司，然后吃完可能是吐司抹巧克力酱，然后吃完之后就觉得好像还想再吃，然后就又再去烤一片吐司加 cheese 这样子，最后就会都吃。我每次都这样，就早餐在犹豫，今天吐司要吃咸的还是甜的呢？然后就后来想说，那吃甜的好。然后吃完想，也想吃咸的，然后又再去弄这样子。谢谢想想的玫瑰，狼哥想发就发，可以发。令人捉摸不定才是狼哥 ，Mina 也很令人捉摸不定。贪心仓鼠，什么？你说看到食物都要吃掉？最近也是我在整理家里的时候，然后整理的时候就看到，怎么旁边放着巧克力？那我就问奶奶说：“这是你拿出来的吗？”就原本是收在柜子里，那奶奶就说：“哦，她本来想要，因为家里的巧克力酱用完了，奶奶本来想要。”就是拿一般的巧克力当抹酱，结果他发现那个黑巧克力太难溶，他就放弃了。然后我就把它吃掉了。我就是一边整理，然后看，有食物然后就往嘴巴塞，然后整理一下，这里有食物然后又吃掉这样。然后整理完之后觉得好饱啊、看到什么就吃什么。奶奶很坏，她还说，那你看到垃圾你会把它吃掉吗？但不会啊，当我是谁？有食物就吃，坏习惯的我，坏习惯，这样不行，难怪脸颊那么鼓。垃圾食物会啊，对啊，垃圾食物好吃，整理很消耗热量，真的，而且奶奶都不整理的，因为本来昨天干姐姐要来住，然后奶奶就说，看来家里要整理一下，就有客人来还是要整理一下嘛。谢谢熊熊的啾啾你哦。然后结果他从星期一讲到昨天到星期三，他都没有整理。然后因为我练团就是很晚才到家，昨天是赶回家嘛，然后前几天都练得比较晚，可能10点才到家这样子。然后奶奶明明就七点多就到家，我就说那你到家这段时间你为什么都不整理？然后就躺着，他就很好，可是奶奶好冷，他就是这样子，他每次都这样子逃避，然后都是我在整理，好，又在抱怨奶奶，气死我了。对呀、可是他都知道有客人要来，他也不帮忙整理一下，讨厌面包好了，我去拿。巧克力融化了，你们看，红包熊熊就知道没抢到了啦，你们看我要吃了，
啊，从哪里开始吃？太厉害了！那我直接咬哦。いただきます。好吃，本来以为无油面包会很不好吃，结果没想到很好吃。但是我之前没有买过这个口味的，另外两个我有买过。嗯，我的手沾到巧克力了。不要浪费。那先吃这个巧克力的地方，一直沾到我。嗯，好吃。烤过果然比较好吃。哦，我本来昨天在想要不要买那个，再买甜甜圈，可是后来还是买了无油系列，比较健康。嗯，好吃。喜欢这种欧式面包，配牛奶，剩一点点牛奶，因为再不喝就过期了。这次居然没有变一盒蛋挞，有啦，也要买蛋挞，但是带去公司分大家吃了，我没有吃。呱呱午安，因为我下礼拜还会去看牙医，到时候可以再买，因为家里没有早餐了，所以先买这个就可以吃一个礼拜了。周哲午安。谢谢阿怀的 love， 这首歌好古调哦，什么歌啊？胡夏跟郁可唯的《知否知否，应是绿肥红瘦》。你们也要。有点不好吧。日常喂食。嗯。好吃，感觉很有年代，应该没有吧。胡夏跟郁可唯都是现代人。东河喵喵想买，想买什么？这首歌才是真的有年代。选举的时候很常听到。
难道是古代吗？那我记得那首没有很久，只是是古装剧的歌，所以比较古调而已。我记得邻居之前还以前很喜欢任贤齐。吃无油面包。喜欢健康的东西。这首是2000年左右，哇，20年了，那么久。但这首歌到现在还是很红啊，大家都听过吧。再出发呀，我是勇敢的小仓鼠。应该没有暴露年纪吧，这首歌现在小朋友应该也会了。昨晚吃薯条，宵夜不健康，然后早餐开始健康。恰恰恰，其实不知道他唱什么，只知道再出发。哦，这也是棒球赛的主题曲哦。我怎么印象最深是选举的时候会一直听到这首？那种造势晚会，然后会有那个选举车开过去，然后就放这首歌。哦，那个自动很厉害耶，啊，卷舌。这首歌很好用，各个时候都会出现。炒热肠子挺不错的，我刚才怎么会看成热炒肠子呢？是饿了是不是？炒热肠子，哦对，暖场，热炒，想吃热炒哎。汤姆太郎的歌也很好用，不行，那太幼幼了。还蛮想吃热炒的，不觉得天气很冷，然后大家围在一桌，然后吃热炒，这样很有气氛嘛。想说没有20年去 Google 一下，我觉得一定有20年吧。喜欢蒜泥白肉。热炒最喜欢什么？好像没有特别喜欢，都会吃。宫保鸡丁有辣的。栗子很熟，热炒店真的吗？真的吗？果然要辣的。无辣不欢呐、啊，我有辣就高兴。五根肠旺，哎、欸，对，热炒肠子就是五根肠旺啊，肠子的部分。姜母鸭，热炒店会有姜母鸭吗？炒主每次都去吃热炒，我们 Daisy 好像没有去吃过热炒，但其实我去吃热炒不划算，因为我吃东西太慢了，你们知道吗？我每次可能才刚吃完一道菜，然后抬头看，
桌上已经空了，这样是太慢。这么 local， 是什么歌？嗯，顽童的歌。之前蛮喜欢顽童的，跟大家每道菜上来先夹一口肉，跟爸爸妈妈就是家人聚餐后，菜上的爸爸妈妈都会赶快把所有菜夹到我碗里这样。他们知道我吃很慢，他就说：“哎、欸，你这么慢，等下都没东西吃了，怕我饿，就先夹给我。”吃完喽，好吃。Mina 唱老舍感觉很可爱，好像很久没唱老舍了。哎，我之前好像有，我有唱过顽童的歌吗？我很喜欢走跳，我喜欢走跳这首歌。有没有被念过要洗碗了？怎么还在吃？我不知道哎、欸，好像很长，吃太慢了。有一种饿是妈妈觉得你饿，没有啦，我妈妈算蛮了解我，她知道我不喜欢吃东西，也知道我吃很慢。我有唱过走跳吗？走跳是我最喜欢的，顽童最喜欢的一首，也不是最喜欢，最喜欢的是那个 I believe I can be my girl， 那首歌名叫什么？忘记歌名了，忘记歌名了。来，看看顽童，我有唱过顽童的歌。哦，我最喜欢吧？等一下，我顽童最喜欢的真的是那个。I believe I can keep my head up。 但我现在想知道歌名是啥，歌名是什么啊？阿鲁午安， Hello 詹先生，欸，不知道歌名是什么欸。顽童就叫 Just Believe 吗？哦，所以顽童走跳我有唱过了。那我可以，我想要唱邓紫棋的。邓紫棋有一首歌，哎，我之前是不是有说很想，我很喜欢？我发现这个好没事，就是它的 iOS 版跟这个 Android 版的 Spotify 的界面很不一样，所以我有一点用不习惯哎。啊，孤独，我喜欢孤独这首歌，它也是，好像也是有 rap 的部分。语变大感觉对啊，牙拜哦。喜欢的歌手也是不少，怎样呢、啊？怎样啊？就是音乐本来就是要多听啊，多听多看。我唱过顽童的歌，那我就不唱了哦。我有唱过走跳哦。那我唱看看孤独，可能唱不好。我是很喜欢这首歌。看看孤独，哎，他是不是不让我放这首歌？嗯。没反应耶，为什么？
好，我要去 YouTube 了。我觉得为什么啊？为什么这个好奇怪？音乐要多听多看，偶像的话要专情，知道吗？好。来唱孤独，有这首有 rap， 我来试试看。记得鲜牛肉河粉加香菜。叮咚，这首没唱过了吧？新歌。亲切亲吻，哎呦，是另一个夜，雨飘的夜，在一条喧闹后的街，我望着月亮，忘了是雨还是泪水突然划过脸上，情难难自语，我却又听不见。白天我总笑容满面，为什么每夜我总辗转难眠？自律和压抑到底如何分辨？说要做自己，却不敢对自己承言。哎，原来孤独是灯光下所有人都对我佩服，但是月光下却一直害怕自己退步。你别停下，有个声音吹你出，带着无尽的赛跑，为何追逐 ？If nobody stay with me， 那这是演给谁的戏？我看着一路多少人都扑空，到最后怕自己也没什么不同，也背上悲伤的初衷。皎洁的月光，请接近我，洗尽年月破的梦，熄灭我吞下的烟火。哦，我从小到大，凡事都要做到第一位，就艰难咬着牙，再累我不流一滴泪，我有着强迫症的意志力，天赋不能浪费，我让我家里几个柜子里都放满了奖杯，这世界告诉你，成功要靠自己，什么叫做成功我却不知道。第一，我已经变得人可炙手，但优秀还是没有为我带来自由。原来孤独是感觉自己是那蓝天下的枯树，站在高处无助，无处哭诉，虽然我坚强，但是我也偶尔无助。每当我听到兄弟说努力了就好，但面对世界我只感觉自己瘦小。 But still when you're lonely, hands always homies， 他们不懂说的容易，但我的 homie 只有 me。 皎洁的月光，请接近我，洗尽年月破的梦，我吞下的烟火。对自己说了多少遍 I'm a superwoman， 我闭着心里面那渴望爱的小女生，要学会成熟点，有话就说给日记本。终于发现世界再也没有我对自己狠，我爸叫我狠心能让铁柱变成针，但一不小心能让泥柱陷很深。我是不是应该换个第三人称，问问自己其实想过什么样的人生。原来孤独是想哭却又不想瞩目，是努力融入，但你还常常感觉自己格格不入，是不想辜负了期待，你却又感觉束缚，唯一的安抚是知道世界知道这一刻和你一样感到孤独的无数。好喜欢这首歌，有一种就是一个人在自己的小房间夜里喃喃自语对自己说这些话的感觉。我之前好爱这首，每天就是一直 replay 无限循环这一首歌，好好听，喜欢。可是刚刚中间被打岔，为什么讯息会有声音哈？我要为什么他怎么开静音我都不会开了，不知道怎么开静音耶，讨厌。因为用 iPhone 习惯，就是静音是旁边的，可是这个我已经忘记怎么用了。
我忘记怎么让他那个嘞，就是为什么会那个啊？通知那边不能调，不知道哎，要怎么调静音呢？嗯，啊，这个找到了，讨厌，好吧，希望唱的还行，我调好静音了，这样等下唱歌就不会干扰，好听，我喜欢这首歌，好帅哦。我有唱过差不多姑娘吗？我有唱过差不多姑娘吗？那时候也很好听，但我最喜欢孤独了。没有用过安卓，没事，我已经找到了，唤醒我的记忆了。耶、yeah ，唱过差不多姑娘了，看一下。邓紫棋的新歌是《万国觉醒》，但我还没有练。啊，好像没有的，没有歌可以唱了。还有什么？还有什么 rap 的歌吗？再唱，来唱唱别的歌。Hello， 勇哥，发吧哦。哎，大家真的喜欢听 Mina 唱 rap 吗？我的衣服太歪了。ごめんなさい，对不起，什么时候？对不起，我的很多不检点，对不起大家，对不起，好害羞，对不起，对不起。今天这个衣服，哎，而且这个衣服啊，它这里不是有这个吗？就是有这个绑带吗？然后我刚刚就是直播前我要烫我的刘海，然后我就这样子要烫，然后就这个线在这里嘛。然后我就这样，我以为有蛇，然后这边自己吓到，差点被烫死，吓死我了。就看哦，是衣服，反应没动太大，明明就自己的衣服。反正同色系，好好。我真的很容易被自己吓到，就是告诉我们什么一个成语嘛，杯弓蛇影啊，因为没有的事情就自己吓到，好可怕哦。鼠的天敌是蛇吗？我今天才知道，我真的吓死我，真的就看到这什么什么影子这样，那个线啊，这个线在那边吓到我了。嗯，啊，还有什么 rap 的歌？好想要，今天好想要唱 rap， 但是我好像会的歌不多了，好像都大部分都停留在就是中国有嘻哈的时候。新的还有什么？好像比较少了。Rap God 那首太快了，没办法。哦、oh, ，Spotlight 也是顽童的，但那首我没特别练过哎、欸。可以绑的衣服，突然想起被诗雅玩坏的那件。没事，都过去了，都过去了，好不好？方法有出什么新歌吗？我看看。好像是不是没有什么新歌啊？好像没有看到什么新的歌。应该要点东区，一大早的就这么嗨吗？一大早这么嗨吗？其实我不是很会唱东区，我只会东区咚咚咚咚区就没有了。未接来电，那首很好听，只是没练过的歌，但是我怕我会唱不好听哎、欸。给我练一下好了，这样示范突然想听听看，真的吗？你们真的要听吗？哦，对耶，潘玮柏，但我也没有特别练。真的，你们真的要听东区吗？这很台耶，我可以让我唱半首就好了嘛，因为我主歌我也不会唱哎，因为我真的不是听这种歌的挂，虽然我知道这首很红，
我听到这个前奏我就有点动不掉哎。去 KTV 的时候大家很爱点这个，可是我真的这不台吗？我觉得很台哎，我不会唱前面哦，我唱了副歌就关了。我真的不会唱哎，我不知道前面怎么唱，听一下。这很台耶，我不会唱。我真的不会，这种很大众的歌我反而不会。东区东区，手机给我关机。东区东区，东区东区，管他是谁 call 你。东区东区。荡去荡去荡去，舞曲不要停。荡去荡去荡去，啪啪啪啪停。荡去荡去荡去，拜托不要停。荡去荡去荡去，荡荡荡荡去。前奏很电音，又觉得很台。对啊，很意外吧？这种歌我不会，我居然不会。我只听过副歌哎，我真的不会。这首歌八年前，然后已经2500万次观看次数的歌，然后我居然不会唱，很 low 哎、欸，我很 low 对不对？当曲当曲，当曲当曲，当曲当曲，也随你的美丽。当曲当曲，带我回家去。当曲当曲当曲，舞曲不要停。当曲当曲当曲，啪啪啪啪地。当曲当曲当曲，拜托不要停。当曲当曲当曲，当当当当曲。Bing bing。不会唱哎、欸，不会了啦。我应该也不爱九一，对，其实我也不太听九一的歌，但九一也是很多人喜欢。我不知道哎、欸，我对这种听起来好像很台的，有点，就是有点无法驾驭，我无法驾驭这种歌啊。你们会喜欢九一吗？看一下哦，九一的歌哦，我会来个蹦蹦啊，我有唱过来个蹦蹦啊，我只会来个蹦蹦，其他都不会耶。来个蹦蹦因为有 A 啦，所以我会。九一随便一首歌都哇有破亿的呀，好酷哦！但我真的不会，哈哈，以前蛮喜欢的，可是来个蹦蹦算是很近。比较近期的歌吧，一年前有唱过来个蹦蹦吗？好像有唱过哎、欸，我只会来个蹦蹦，其他不会了。对不起，我真的不是听这种。九一，明日再过来哦，因为是台语歌吧，可能是我台语不好，我就不太听有台语的歌。龙溜连啊，龙溜连，我也最近才有在听。台语的歌我好像真的都不太行耶。我是爱你爱到我有听过痴情男子汉，因为之前我朋友推荐这首歌给我听，我不知道怎么要推荐这首歌给我，所以这首我算有听过，但是还是蛮台的歌啊。我看一下那首歌在哪里。 Mina 常听独立乐团吗？独立乐团，你有哪些啊？像告五人那种算吗？他们说够独立吗？独立乐团感觉要越少人知道越好。飘向北方有，我之前有唱过飘向北方。这首也是，为什么朋友都要推荐痴情男子汉？我想想还有什么台湾独立乐团，草东算吗？草东蛮好的啊，我蛮喜欢草东的。我有唱过草东的歌吗？虽然他们歌我好像有点难唱。然后还有那个吧，但茄子蛋好像，茄子蛋还算是独立乐团嘛，因为他们也很红，灭火器都是很大众知道的，好像没有什么很冷门的独立乐团。
草东，我有唱过草东啊，可以唱一下草东，但我可能唱不了啊。梅秀也是，卷烟，卷烟是，卷烟是谁的歌？这就是他们吗？卷烟 ，Mina 唱卷烟会不会太那个了？Mina 唱卷烟能听吗？对，就美秀了，我能唱吗？卷烟我觉得很好听耶。对不起，我骗了你。可是那个 key 不是我的 key， 要找女版。推荐波克比的爱，怎么感觉好可爱？波克比是一只神奇宝贝吗？Mina 听的都很主流了，对啊，那有推荐的，就是非主流，非主流吗？波克比的爱，那我找看看波克比的爱。为什么打波克比的爱会出现茄子蛋？还是这是一首歌名？哦，欸，我以为波克比的爱是一个独立乐团，哦，结果是茄子蛋。有没有？那你们都说太主流，我以为你们会推荐我比较就是冷门的独立乐团。田约翰也很久了，还有那是没有什么独立乐团了吗？因为这些我都听过了。后站哦，这个没听过。哦，这个好像蛮冷门的哦，后站人，这不错哦。来听听 ，The Puzzles， 对我们是独立乐团，不红的，没有啦，还没有不红，我还没有正式出道，12月4号，明天才出道，呸呸呸。喜欢热门乐团的冷门歌曲哦，好吧，这样也 OK。对，明天才出道，好不好？现在大家不认识我们没关系，之后会红。自己说，有公司就不是独立乐团。哎，对啊，独立乐团都是靠自己的。好吧，好像可以再唱一首歌，要唱什么歌呢？还是打开我的 Spotify， 按随机播放，然后出现哪一首歌我就唱哪一首歌。喜乐干嘛去开会了？好哦，拜拜。好，希望出现好歌啊！我要随机播放哦。哎，是，哎，好熟悉的前奏，什么歌啊？想不起来哦，无人知道。欸，我会唱欸，可以，但是需要歌词。我是没唱过这首。欸，我觉得这样还蛮好的，不知道唱什么时候打开 Spotify， 然后随机播放一首歌，就是唱那一首歌。正人刚想点这首，真的假的？骗人吧。黑色的背后是黎明，以为来日。哎，对不起，可以再一次吗？我不是很熟，前面啊，他不让我回去。哎，为什么我不能回去？哎，为什么啊？就是为什么 iOS 版的我可以随时回去，然后Android 版的是我没办法回去，欸，没办法拉回第一秒，就是播了之后就只能继续了，好难过，哦，怎么会这样？我用 YouTube 放更新吗？好像是不一样版本吧。
不要再听一次广告了。我有听过这首歌，没有唱过，可以试试。全无安，唱完这首就关了。黑色的背后是黎明，因为来日方长，所以别把梦吵醒。时间它继续飞行。下一站机场门外，拥抱你的背影。蓝色的背后是纯净，低下头俯瞰陆地上想念的眼睛。生命中有些事情，从没有原因说明。一刹那的奇迹，罗莉郎，拜拜。如果云层是天空的一封信，能不能再听一听，听你的声音？就算是探秘，跟着潘彼得去无人岛旅行，我不会怪你的天空一望无际，是海洋的倒影，蓝色一望无际，我的你在哪里？假如迷路了一地，思念装进漂流瓶，快寄给我，别让人担心。好难唱的一首歌，可能又没有特别练过。蓝色的背后是纯净，低下头俯瞰陆地上想念的眼睛。生命中有些事情，从没有原因说明，一刹那的奇迹。如果云层是天空的一封信，能不能再听一听，听你的声音？就算是探秘，跟着潘彼得去无人岛旅行，我不会怪你听，天空一望无际，是海洋的倒影，蓝色一望无际，我等你在哪里？假如迷路了一地，把思念装进漂流瓶，快寄给我，别让人担心。好听耶，而且第一次知道他歌词有唱彼得潘，就他是写潘彼得，好酷哦。如果云层是天空的一封信，能不能再听一听，听你的声音？就算是探秘，跟着潘彼得去无人岛旅行，我不会怪你的天空一望无际，是海洋的倒影，蓝色一望无际，我的你在哪里？假如迷路了一地，思念装进漂流瓶，快寄给我，别让人担心。好听，他的歌词好美哦，好美哦。今天第一次看他的歌词，之前听都只是觉得就是很舒服，第一次看歌词觉得很酷。跟着潘彼得去无人岛旅行，那应该会回不来。跟这一句俗语有没有？人家会说什么？比如说，我想想，有什么俗语啊？
50步笑100步，半斤八两。跟着潘妮娜去无人岛旅行，有去无回。哎呀，谁要跟我去啊？真的会回不来啦！不行，妮娜不行。谢谢詹先生的应援棒，谢谢熊熊的掌声鼓励。这首歌好听，对，这首是任然的《无人之岛》。任然的歌我都蛮喜欢的，很舒服，他的唱法我也很喜欢。那最近他比较红的歌是《飞鸟和蝉》吧，这首我之前有唱过，因为我前阵很喜欢，然后今天刚好随机播放到《无人之岛》，所以就唱了，没有很熟，但是蛮好听的，酷哦。好啦，那今天直播就差不多到这里结束，来念一个榜吧。因为昨天开到11点了，今天就是早一点收摊。今天的第10名是综合喵喵，哇，综合喵喵上榜了。第9名是草莓酱，谢谢草莓酱。第8名是太空，谢谢太空。第7名是英正，谢谢英正。第6名是汉汉，谢谢汉汉。下次再练更多 rap 的歌，好不好？但 rap 的歌就是蛮花时间练的。第5名是志宏，谢谢志宏。第4名是阿奇拉，阿奇拉的头贴是什么、啊？等一下。哦，我知道，菊雅玲的 Mina。第3名是熊熊，谢谢熊熊。熊熊，还是要比一下。第2名是证人，谢谢证人。证人停的是什么奇妙的表情？第1名是萝莉郎，已经去开会了。谢谢大家，明天的表演见咯，然后再来就是下星期的直播了，大家明天见，不能来的就下礼拜见咯，拜拜，拜拜，汉汉拜拜，瑞恩拜拜，若克拜拜，米酒小明拜拜，沙鹅拜拜，志宏明天见，钟喵明天见，大家拜拜，太空拜拜，虫虫拜拜，英正拜拜，茄子拜拜，今天柠檬拜拜，拜拜噜。今天眼妆有很认真画，所以让你们好好看看我的卷翘睫毛，拜拜。